刘总，你把这个拿来。对，现在呢？我最近有点高啊，我当路车都没见着，三块小便宜没？三块二高便宜没？啥的？没啥的。啊。你你你，这条件没，毛线的。好的，咋到这工作？咋不还留着？谢谢。毛线，咋到这工作？干啥叫懒嘛？他这留活留着钱，你不欠人家的，都把他留给我了。没必要，他妈的，你呀，都混他了。混他什么了？留着也没那个。留着没那个，我们混他。天天你们俩。留着，天天嘛不就，不留着嘛？咱天天天干嘛不留？留活着他，你还留着？留着也多一个，咱们够了，明年。